欢迎收听起司臭豆腐广播电台，我是起司，一个在法国长期努力找工作，住在马厩里的躺平族农妇。我是臭豆腐，一个在台湾长期祈求成为少奶奶，最后变成少奶奶的乳癌病友。大家好，我们是起司臭豆腐。今天我们要来聊，因为现在过年快到了，我现在想要说服臭豆腐去一个法国很厉害的游乐园。给我一张机票，因为大家我就去。好，没事。等我们发达了，我就带你去。好，因为大家都只听过迪士尼嘛，对，那其实这个是法国被评选为世界第1名的主题乐园，但是非常少台湾人听过，它叫做 Puy du Fou， 中文叫做疯人谷，肖啊的疯，很像马然后戏团山谷的谷吗？有一点像，人多到是每年有2000万人次的游客，就是这很惊人。第1名、第2名的主题乐园是迪士尼嘛，然后第3名是那个 Asterix，在我家附近。如果你觉得迪士尼不够刺激的话，那就是去 Parc Asterix。但是今天这个呢，它的特色就是它不是典型的游乐园，它是所谓典型的游乐园是有云霄飞车、旋转木马那一种吗？对，然后有一些主题表演啊，但是这个它不是典型的，它很特别的是，它是由好几个不停的秀组成，然后那些秀有一些是互动式的。如果你心脏特别不好，不能玩太刺激的游乐设施，然后你也不喜欢排队然后你还喜欢沉浸式的体验，如果你很喜欢历史的话，因为它里面有好几个不同的秀都是跟真实的历史有关或者是神话故事然后如果你喜欢看那种动物的表演，就是马啊、大象啊，还有很多老鹰，就是让你一再超越自己想象可以接受的，它比你想象中的还要更梦幻，很有马戏团的感觉。有一点点，不用排队就已经很加分了，真的。而且他做的超级厉害。我为什么会说不用排队呢？因为你在订票的时候，你可以下载一个 APP， 然后那 APP 就会直接跟你讲说，你一天是没有办法把所有秀都看完的，所以他会跟你说几点到几点有哪一个秀，然后他可以帮你排，就是你按一下那 APP， 假设你从来没去过，然后你比较喜欢哪一种，他就会帮你排说今天几点几分的时候你请去那边入场，然后出来以后你有4分钟时间走到下一场所以从头到尾你其实基本上不用排太久，你可能就是每次都是5到10分钟，就算人很多，它的动线非常好。它算是 AI 人工智慧帮你排定好路线，然后疏散人群的那种感觉吗？对啊，好聪明哦。因为很可惜我只去了1天，我现在超级想要回去看。所以他那个门票就只能玩1天？你可以买2天1夜啊。可以住在他们那边吗？他们那边是有类似什么主题乐园的饭店？有，但是我比较推荐是，如果想要省钱的话，可以住在离乐园大概10分钟到30分钟左右车程的一些小镇，那就会更便宜因为它真的是一个 out of nowhere。 可是我现在还是有一点没有办法想象它是一个什么风格的乐园，因为比如说像是迪士尼，你就可以很明显的想象到有一些主题。对，就如果有人很喜欢看法国的一些中世纪的影片，或者是如果你5月到9月之间参观法国，很多小镇他们会举办中世纪，那叫什么中世纪的游行，对，大家就会打扮成村民，然后用中世纪的方式煮可丽饼然后把所有的那个 decoration 都变成一些什么有射箭比赛啊然后教你怎么样子弄蜡烛啊之类的那他一开始是从这个发迹的，所以你想象这个游乐园一开始他在1978年的时候就是一群志工，他们太喜欢打扮成中世纪的人了，所以他们就把自己全部打扮成那样，然后开始举办一些很真实的表演，越办越大越办越大，后来就变成说他们就盖了一些像是罗马竞技场，里面是真的会有很多匹马在那边表演活动，然后还会有一些格斗吗？对，会有格斗。民众是可以参加的吗？不可以，但是我们可以自己选边站，就是我们可以当埃及人或者是我们想要当罗马人没有，他是罗马人跟高卢人对，他就是在讲很多历史，然后每一个秀里面的主题都完全不一样，像罗马竞技场他就是在讲说什么5世纪埃及、罗马跟法国高卢人那边的故事，就是什么凯撒大帝啊之类的你会想象说啊，他就是讲故事嘛，然后那个故事一定就是用法文想到用法文就想说就算它很美我又看不懂，我干嘛要去，对不对？对，没错。但是他的 APP 厉害的地方就是因为我身旁有一个朋友他也是听不懂法文
但它的 APP 就是你可以跟现场同步，然后你戴上耳机，它就会直接帮你翻译成英文。哇，所以你不需要懂法文。把它好像 AI 运用的很棒耶。那是 AI 吗？那个它在 算是 AI 之前就存在，真的吗？其实我今天刚好看到一个影片，然后他是在讲说 AI 其实在30年前就有慢慢在感觉 AI 好像是要跟你对谈的那个才叫 AI， 可是 AI 其实是各种人工智慧，所以它在很久之前，比如说像是我们的音乐选单依照我们之前听的歌，它跳出推荐的这一些歌，那个其实就是一种 AI， 它是靠着电脑自己演算出来，这是最有可能的答案之一。对，这就是一种 AI 所以它的那个也算是一种 AI，就是你不需要人工特别后面去操作什么，它可以自行分析。OK， 反正它的像罗马竞技场那个是一个很大的秀，因为很少地方可以盖出一个真的几乎1:1的罗马竞技场。然后还有像是它会有一些像是火烧船啊，或者是一些很惊人的演出。真烧吗？像是真的烧，对。哇，但当然可能那个是剧场的，每天都有，一年四季。它是对，应该是一年四季都有，因为现在还有。哇，有现在是最冷的时候，通常游乐园会关门，像是 Asterix 它1月到3月之间是关门，但是我刚刚看网络上它是没有关啦，它就是一直都有。然后最神奇的是，我在那时候一开始入场的时候，有看到它，因为那个地方就是 out of nowhere， 什么东西都没有。然后我看到好几块田，有一块田的最旁边有一辆小飞机，很像是50年代刚开始那种飞机，还是用纸糊的那种飞机，然后还有螺旋桨，有点像是金属外露的那种飞机。我本来以为说，哦天啊，真的法国人真的是很无聊居然在这种乡下地方还会有人玩这种飞机。结果没想到它是其实秀的一部分，其中有一个秀我没有看到，它是老鹰跟飞机，在那个秀里面会有1000多只鸟，然后围绕着那个小飞机飞，然后他们就是完全都听受那些训练，超级强一群老鹰飞在飞机旁边，然后这样子1天3次在那边飞。我其实台湾那个赛鸽啊，偶尔会出现这个因为有一次刚好我带法国朋友他们去就是庙宇里面参观的时候，我们到庙的顶楼，刚好有人在那边训练一群鸽子，所以我那个画面就是想象那些就是有在玩赛鸽的，他们在训练鸽子的那个画面。我一直觉得就是这个东西完全很适合有一天如果台湾人想要把台湾的文化散播出去的话，就是应该要做这种疯人谷，因为他完全把只是大家不把那个当表演，想说同一群鸟一直绕这个地方飞来飞去。其实我们有，大家偶尔抬头看一下。可以把这个赛鸽概念迈入台湾版的疯人谷。然后他除了罗马竞技场这个，还有什么？对，老鹰这个我比较不知道他的故事是什么，因为我没有去看。然后还有3剑客，那个3剑客那个也很厉害，他是在讲法国路易13的妈妈的一个很厉害的老臣，然后那个老臣他就是做了很多事情，然后中间还穿插一段表演，是那个舞台就开始慢慢淹水，水越淹越大，越淹越大，而且那个舞台是全欧洲最大的舞台，它真的很大，是在室内，淹水淹到膝盖以后，然后所有人就在上面开始跳佛朗明哥舞，超怪。然后还有马在一边跳舞，整个让人觉得很惊人。马会跳舞，真的马跳舞，真的马跳舞，真的好想去看。而且除了马以外，还有一些像是鹅啊，一些很令人意外的动物，他们都有参加在表演里面。所以有时候那些小鸟可能会经过飞过，这些都是设计好的鸟，刚好就是在这个时间点会在某个地方这样飞过去，对，超级强。然后还有像是什么默片，它所有的形式都会让你觉得非常吸睛，就是你完全没有办法想象它到底是怎么做到的。然后我觉得票价花下去真的很值得。然后其他还有什么圆桌武士啊，像圆桌武士里面就是会有人鱼在水里面游来游去，然后还有维京人的故事啊，这个我比较没有印象。然后什么梅林的故事啊，巴拉巴拉。但是其中我觉得最有印象深刻的东西是它是一个通道，我以为是一个表演，但它其实不是表演，就是你走进去以后，越进去你就越觉得说这里好像是在一艘船里面，然后他就把一个铁达尼号沉船的故事，但是好像是在18还是19，就是那个世纪的时候发生的故事。有一艘船它被困在北海的某个地方，然后大家都出不去，到最后就是所有人都是在那边饿死的。怎么听起来你走进去里面好像要玩什么
密室逃脱那种感觉，有点像是沉浸式的体验。因为一开始的时候你就看到所有人在餐桌上吃东西，对，就是它会有一个场景是大家在餐桌上吃东西，然后再来一些场景是在甲板上，你就走在甲板上，然后很多木桶在旁边，然后你再走跟进去以后，风雨开始变大，因为它做的非常好，就是你真的会觉得说整个地板正在摇好刺激哦。然后再进去以后到沉船那一刻，对，真的是很惊人，那个水就是你会看到上面很多东西在喷，然后一直水不停的从你旁边灌进来，是需要穿雨衣的吗？是真的会有点湿，但是它就是我有个通道可以让你进去，但你不会觉得说你是在地面上。那个做的真的是太好。然后出来以后，因为它真的太感伤了，出来以后就是那个故事在说，最后我们在19世纪末的时候只找到了一个盘子，然后那个盘子是当初他们在吃晚餐的时候那个盘子，然后这个故事好像是真的。我觉得尤其是你可以体验到就是被淹没的那个当下，那真的很可怕，感受一定很冲击一定很大。我等一下给你看那个影片，我们休息一下。真的很可怕耶。它超真实，而且你说它会晃是不是？而且地板也是湿的耶。对，它非常非常真实，好可怕，好值得去哦。对啊，它随便一个，这是它其中一个小机关，我觉得都已经很惊人。然后它还有另外一个，我不确定这是不是适合所有人，也是类似，就是你走进去一个沉浸式体验，然后有1-2个可能是演员，那个是在讲一战壕沟，就是它让你完全进入一战的世界，一样是什么有枪炮在那边动，然后地板也是在动，飞弹突然从你旁边都是壕沟，很多那种假人躲在里面，可是他做的非常像真的。然后有些人用战斗的手在写着家书，因为那个真的是太真实了，会让你很不舒服，哭耶。对，会想哭。你觉得这个跟你去的那个纳粹营哪一个会让你印象深刻的话，我觉得不相上下。最难过、心里最纠结的应该也是纳粹营吧。然后这个是他在进去一战的壕沟的之前，他会先讲很多大家的家属，你会听到背景声音有一个男生讲说，等一下，老婆可能再也见不到。我没有哭。然后老婆可能再也见不到你了，就请好好保重，然后或者请帮我吻一下我的小孩，叉叉叉，这样就会让人觉得在不久之前真的有发生很可怕的事情，当然现在还是发生很可怕的事情啊。然后最后在离开那个一战壕沟以后，你会看到好几个墓碑，然后上面放着一些大家的钢盔，真的是好感人。我觉得我去了应该会忍不住鼻酸落泪，可能不会落泪，应该会很鼻酸，因为我本来就是一个很难落泪的人，控制住。但是鼻酸我觉得应该是会的，光是听你这样子讲，我就已经快要鼻酸了。快去吧！你说快去那个游乐园？对啊，快点去那个地方，那个地方真的是太好玩了。所以它总共有几区？它没有分区，因为所有东西几乎都是坐着看秀。所以你每个地方可能都是走10分钟左右就到了。当然它还是有区啦，它有一些给小朋友看的区，然后就是小动物童话故事，比如说猫头鹰的故事，或者什么长颈小鹿的故事之类的，那个心理阴影比较不会那么大。对，它当然有一些是上面有很明确的标示说这个心脏不好不能去，或者是这个孕妇不推荐，或者小孩其实最好有家长陪伴。像那个一战壕沟，我真的觉得如果是老兵去应该会整个心理创伤喷发。对，任何有当过兵的人应该，尤其是美国军人，感觉就或者法国老兵吧。但这是一战，2战又不一样。这个所有大概有15到20个左右，但你一天最多，因为我就是把它排得满。你可以在 APP 上选择你喜欢紧凑的版本，还是你喜欢悠闲的走路的版本。那我当然是选紧凑版本，因为票就是要值回票价嘛。但我还是只看了，就是我没有办法全部看完，还是有3-4个很重要的大秀我没有看到，就很可惜。我必须要以身为一个真的是很游客的人的角度去问，一点都没有艺术的。我想要问那边餐点好吃吗？你知道逛这种游乐园最重要的就是中午游乐园里面的餐厅东西好不好吃。我没有吃他的东西因为看秀没有时间啊。你完全没有吃？我有带面包去。对，提醒大家一个小 paper，就是游乐园餐点通常很贵啦。我是在法国去过非常多游乐园，然后我觉得除了德国那个Europa 可以去吃吃看，因为那边的食物是蛮有趣的。然后像是Puy du Fou餐厅坐下来那种
它要排很久，我只能这么说。然后如果是小吃热食部的话，它就是卖一些很简单，像是热狗啊、热红酒啊，一样也是卖面包。那面包跟我们平常在外面买的面包也不会差到哪里去。这一点我要好好就是称赞一下东京的那个哈利波特的主题乐园 The Making of Harry Potter。我觉得他们的餐厅是我目前去过任何游乐园最好的。就第一个你不用排很久，第二它的餐点又很有特色，然后再来就是也是好吃的，薯条也很棒。首先它的餐盘就有分不同的学院对，然后上来的食物跟角色会有一点关联。而且我觉得比较神奇的是，因为通常我们去这种游乐园的餐厅，我们都会想说应该是不会好吃到哪里去，但是没有，他们的真的还蛮好吃的，然后薯条真的也很棒。通常一间餐厅，你记得你吃什么吗？我好像是吃一个鸡腿的东西，然后我一直很印象深刻的是，我还有特别点一份薯条。它是一个西式的餐，因为哈利波特是英国的。我有点忘记它有没有咖喱饭了耶，但是我没有点。然后它有特别的饮料，一个区套不同的餐厅这样，然后餐点不会比台湾的贵到哪里去，可是你就觉得那个价格很棒。对，真的是很推。而且重点是排队，我们都以为排队要排很久，没有，一下子就到，然后上餐也蛮快的。好想去哦。很值得，而且那个也是可以逛一圈。尤其是我觉得有在做电影的人，尤其是动画的，一定会很喜欢那边，很适合去看。对，因为他整个帮你拆解哈利波特的动画是怎么做成，幕后团队的工作内容这样。对，好，然后我要进入第二个最重要的问题，门票是多少？门票是多少？应该是跟季节有关我看一下，我猜现在应该是淡季啦。79是大概快3000台币一天，然后2天的话会优惠一点，但我觉得超级值得。我刚刚讲错，应该不是说它没有分区，它还是有分区啦。就是它有一区是在法国的一个小市镇，镇上有 Mairie， 然后有面包店、糖果店，每个店门口都会有一个小小的人偶，然后在整点的时候就会开始一起唱歌，超诡异的。而且会莫名突然出现一个剧，有一个人每半个小时就会出现，然后开始大声宣读说我们要独立，我们要解放，我们要杀了叉叉叉这样。又要砍头的部分这样。对，我觉得里面有很多东西都可以莫名的连接到一些法国的精神，真的很有趣。它有一个是叫做什么最后的潘纳许，反正就是一个真实改编的故事，然后它是一个圆形的剧场，你观众坐在里面，然后那个剧场它会转动，第一幕可能是一个被切一大半的船，然后第二幕就是一个法国宫廷的舞会，然后那个潘纳许也是在讲说我想要捍卫我的国家，可是现在法国要统一，然后我们想要抗争到最后一秒，所以就很多打打杀杀。那一幕真的是讲到我都快哭了，我好像有真的掉眼泪。你好像每一幕都会有点动容我觉得那应该是我最喜欢的，就是最后的潘纳许。目前没有听到哪一幕是你不动容的，除了小孩的部分你比较冷静一点。小孩的部分对啊，儿童区的部分就比较觉得还好。像什么梅林的故事我也觉得还好，然后圆桌武士我也觉得还好。我想说圆桌真的超扯的，这有什么好讲？你从巴黎过去那边会很久吗？我那次是因为需要住在那里的吗？要住在那，推荐一次去玩2天。然后因为它是在，如果大家对法国有点熟悉的话，巴黎假设是在中间以上，它其实是在南特，也就是西边靠海的地方，然后以及 Angers 的中间下面，所以它是一个 out of nowhere。它位于 Les Épées， 你开车从巴黎过去要3.5个小时，但是如果你不想开车的话，还是有其他方法，就是你可以搭火车从任何地方搭 TGV， 就是高铁，然后到 Angers 以后， Angers 的英文叫 Angers 吧， Angers 那边有大巴，是1天3班都可以过去，专属他们的乐园的巴士。对，但是需要预约，你就是要在他们的官网上预约。真的非常推荐，天气暖和一点以后大家赶快出去吧，这个地方真的很推荐，非常适合。我觉得就这样讲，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想去，可是你们一定要看，我应该会放到 IG 上面，它真的是太厉害了，看了以后你就会觉得那个真的拍照非常非常非常出片，你会觉得你很像到了一个罗马的地方，然后你再走一走会很像到了铁达尼号沉船的时刻。我觉得沉船那一部分在没有看到影片的当下我就已经很想去看，因为你说那个地板会就是你会真的很像在一艘船上，而且它会有水啊整个渗进来，甚至是需要雨衣，还有在壕沟的部分也会让我很想去。
而且每次我们在入口都会觉得说，哦，这个东西应该没什么，结果进去以后，所有人看到最后船开始摇的时候，嘴巴都掉下来，然后开始尖叫。我给臭豆腐看的影片，前面的游客就在那边尖叫，因为太真了，然后太可怕了。我光是看到那个影片，一开始我也惊呼，对，真的很厉害，这个做的比什么海盗船还厉害耶！或是那种要冲下去，游乐园一定会有那种会让你全身湿的，就是从高处冲下去，然后会有水喷溅，比那个还厉害耶。真的是很沉浸式的体验。我希望有一天台湾可以做出，因为我在那边去完以后就一直想说，要是台湾有一天可以做出，例如说我们可以做个什么台湾版的疯人谷，然后把所有台湾的元素都放进去，然后把我们台湾的精神传达出去。例如说我们可以放一个什么台积电，然后很多晶片吗？对，然后那个秀就是大家都在那边很认真的工作，然后手机24小时 on。然后工程师在电脑前面，对，然后那个音乐一开始就半夜12点我要回去工厂工作了，好可怜。沉浸式的台积电，对，像这就是可以是一个秀啊。然后还有一些什么进去以后是一座大庙，然后里面就讲一些我们的神话故事。 The making of chips。 对The making of chips， 晶片的故事让我们小朋友小时候就知道说那是长怎样。我觉得很棒就它里面你看完以后很惨，那个为什么那个人潮应该他们可以把台积电的价值观传达出去啊，是没有错啦，但是不刺激不好玩啊。就像你不会想要去参观 IKEA 的 The Making of IKEA， 你就不会想去吧，因为我们永远没办法进去台积电的内部啊。但是如果我可以从一场秀就知道说里面的人他们平常心力是多么的交瘁，可能是因为我就很想进去看那个秀。可能是因为我之前有去科技公司出差过，所以有稍微看到里面的景象。当然不是台积电，但我觉得应该八九不离十，有点堪忧啊。那个入场的人次。好啦，我可能举例举得太烂。那台湾可以讲什么？有原住民很多故事啊，神话故事。对，我觉得原住民的可以，就是比如说他们某一个神，然后或是他们经历了什么，比如说日治时期原住民是如何被压榨。对，还有赛德克巴莱，对，可以出一个秀。对，然后里面就在两边打沙。还有台湾一个很有名的文化就是眷村文化。眷村文化，对，他们然后那个园区就都是眷村。对，其实我们其实是有一些小小的眷村的类似博物馆嘛，可是就是没有做到像这样子这么沉浸。他们有一点点，对，就是有点可惜啦。不过这也是台湾的元素，对啊，而且我们训练鸟的满街都是啊。对。赛哥阿北集结起来，请他们来，就是只是可能不是一个人跟鸟还有飞机在天上飞，而是可能摩托车跟一群赛哥在那边飞。对啊，然后模仿台北市下班的人潮，从桥上冲下来的时刻，超好的让外国人体验一下他们在网络上最常查到的一堆摩托车从桥上下来，或是他们可以沉浸式体验在台湾骑摩托车到底是什么样的感觉。你必须要穿梭在汽车和公车之间。还有什么夜市啊，就是所有东西都可以放进去。会不会觉得自己很废啊？不会，不知道台湾观光局会不会看到这一应该是不会。对啊，赶快放进去。我觉得就是只要有故事好，然后够吸引人，他那个真的是做到太完美了，好想再回去哦。就欢迎大家上我们的 IG 看一下里面的一些片段，我觉得看了大家一定都会超想去，因为那实在太惊人了。没错，非常厉害。因为我刚刚在节目开始前的时候，臭豆腐就想说这有什么好讲的，游乐园。然后给他看完片段以后，他就说我觉得很值得这样。对，我还没听到什么就游乐园，你知道这有什么内容可以讲吗？然后光是看到你传给我的2个 IG 的影片，我就哇很厉害，我马上就想去。而且你完全不用排太久，然后也不太需要站着或者是站着等很久。我然后在那边挤来挤去。它有什么快速通关吗？我现在不太确定，应该是没有，就是每个地方都是提早10分钟前来，因为秀都是一起入场，所以你每次都是等10分钟，然后进去就进去了，就不用再等。法国人在那边也是一样没有排队习惯吗？要不要跟听众讲一下？因为我觉得应该有些人不知道，法国是没有排队习惯的，就是他们上公车不会有什么一排在那边，先下后上。对，然后地铁也是没有，你就是卡位你就上去这样。对，
没有，这我觉得是人品问题，然后还有可能他们的文化问题，因为他们很多时候那个地铁到站了以后，司机很机车哦，如果人潮很多，还没有等所有人都下车完，他就开始哔哔哔想要把门关起来。然后这个时候所有人就会开始很慌张，所以等于说你一开始礼让所有人先下车，然后才上车的乘客，你就上不去了。会这样，就导致因为这样子，所以之后也没有人要排队了，你就是只要到你就冲上去，因为你很可能会被夹死。原来是没有要司机的理你的问题。对，因为我在这里的台湾朋友也是说，我们现在没有在排队，因为你如果真的认真排队的话，你永远挤不上去。好，给大家一个小小的提醒。对，但游乐园，我觉得那边的游乐园还算 nice 啊，就是去的人都还不错。我有去过那种快要倒闭的游乐园，我明明就是第一个在那边排的，然后就最后我是最后才进场，因为没有人要让我啊。他们就是一个看到缝就乱冲的一个民族，然后蛮没有素养的。我觉得你如果是一个正常的台湾人，你会气死。真的会气死。刚去的时候会有点不太习惯，但是仅止于这一种啊，就是如果超市结账那种还是会排队了。对，我觉得大多数法国人还是会希望自己可以排队。我相信普世价值还是这样，但是因为有很多没品的人，好，我只能这么说。然后，如果大家想要知道更多，我们几乎把所有的这个活动的资讯都能讲的都差不多讲了。可是如果已经有去过的人刚好听到这一集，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的经验，还有对啊，你的体验是怎么样的？因为说不定夏天跟冬天的东西不一样。对，它剧会一直换。好，那今天就先这样咯，大家拜拜。大家拜拜。